首先，我向我的咕噜圣主是巴提维兰达，哪能够上马来吉的莲花柱顶拜？我向他自己的武术顶拜。此后呢，我向所有巨丹第三连心门顶拜，向所有在座的巴沙那比巴沙顶拜。我没有资格呢，在这个聚会上呢，讲课，但我三兄弟呢给我这个命令，我没有命令呢，去呢拒绝这个呢命令。今天呢这个命题呢去当本大本，这个命题非常好。是比什么般能难给你，他的情感非常深，这是一个非常美妙的命题。但是呢，进入这个命题之前呢，因为呢这个命题呢，其中有一个情感呢，我有一次呢，古典呢来到我面前，在背碗的时候呢，他讲了三四次。在马图拉呢，他也讲过。在 Kesava Chikodya Maya 的时候，那时候呢，马图拉庙每一块砖都准备着讲哈利卡塔，好像充满着哈利卡塔，我都没法讲出这种的体验。这种体验只能是亲身感受才知道，每块砖头都渗透着 Gurudev 的哈利卡塔。因为我很年轻的时候来到 Gurudev 面前，直到现在为止，我听到 Gurudev 的课最好的课就是呢 Bhagavatam。 他表达了在哈利卡塔中表达了狂喜的情感。有次呢，哪儿的在来到多卡，他呢没有跟库什纳讲任何关于多卡的事情，而是关于布拉加的事情。聆听的这个他的弟子呢，他忘记了，他听了这些，他忘记自己是多卡的王。我有16108个妃子，他忘记了这些。我还有很多儿子，他忘记了这一切，跟多卡的一切他都忘记了。他呢，在那个地方，他坐着，他开始呢，在那个位置，他呢已经失去了外在知觉。看到他这种情况呢，那儿他就担心起来了，该怎么办呢？怎么能够改变呢？多克迪什的情感呢？拿得起呢？与多克居民在一起，他们造了一个 Nava Vrindavan 新文的文，一部分的分，一边是呢不是帮助南天女这个，还有耶稣的妈妈等等，还有罗伊尼妈妈等等，他是塑像。还另一边是一些母牛，然后好像他们就要去放牛了，还有母牛童在那里。在创造了这个呢新闻达文之后呢，布拉德巴布呢就问布拉请呢解用呢布拉加的人说的话唤醒他，就像你们在布拉加唤醒他的方式一样，用那些称呼呢唤醒他吧。所以呢布拉德巴布呢来到那地方，在夏姆孙达晕倒的地方，他沉醉在布拉加情感中，他可能呀，他说可能呀，
他用巴扎的情感，巴扎的语言说话。哦，哦，时间已经很晚了，母亲在等着你，你起来吧，你起来吧，用巴扎的，哦，巴扎的语言从巴拉迪帕布呢口中说出了。那库克山他忘记了自己是多克蒂什，他完全沉睡在布拉巴扎巴夫。他说：“玛雅，玛雅。”他呢跑过去，跑过去母亲的这个塑像。他不是呢母亲，而是呢塑像而已，也不是劳达尼，而是塑像而已。这时候呢，他看到这期，他就心态啊、心绪就变化了。他在呢分离情感中啊、痛苦受苦，因为心绪已经转变，他回到外在自觉，他坐在那里啊想，拿来的吉呢在他下的顶放，多克蒂什，他说哦多克蒂什，多克之王啊，我是个巨大的冒犯者。如果呢我不这样跟你说的话，我不你就不会有这么的麻烦，因为呢我哦你呢这么痛苦，请原谅我。但是库什啊听了这样说，他说了不、哦，他说你给我那种快乐，给我在布拉加的快乐，我非常感激你，你从我这里啊要各种要一个祝福吧。听了这个后呢，纳拉达呢非常高兴。他要了一个呢非常奇妙的一个祝福。他说呢，你们所有人远道而来，花了很多钱来到这里，这个呢没有恰当的啊便利条件，也就是说，但是呢你们来到这里以什么情感我们来到这里呢，去从事呢这个巴切克拉玛，我们应该从以什么心绪呢去从事这个朝拜呢？我们现在从哈里卡塔中啊学到这些。如果呢我们通过哈里卡塔呢去进行这个朝拜，我们就能得到大量的好处，甚至超越我们的想象。现在看到纳尔达怎么去要求呢，他对多克蒂什说了，哦多克蒂什，哦看吧，现在每个人都因为呢你有无限的孝思观，在无限孝思观中，在八者孝思观是最高的孝思观，是呢所有孝思观中贯中之主。马拉吉呢古典、就也讲到了，我就讲讨论一下这一点。那的对呢多阿卡的王妃们说，他说你们去去问，去问罗伊尼妈妈哦，关于巴扎孝思光。那时候呢，罗伊尼妈妈开始讲是孝思光，跟这些王妃们讲，巴拉迪什巴扎和库什纳呢聆听这些孝思光，在那家中哦，房间里面讨论这些孝思光，那么他们完全融化。结果呢，这是的啊、再跟他这个现象。在所有孝思观中呢，可是在所有的孝思观中，纳尔达说了，他说布拉加孝思观是最高的，哦，多克蒂什，布拉加的孝思观是最高的，请呢，请给我一些方便的程序，让所有呢未来的众生生物体，他们能够呢得到呢布拉加孝思观。他说呢问了一个奇妙的问题，啊，绝妙的问题。他说呢，在所有孝思观中，布拉加利拉是最高的。而呢，未来众生呢，未来的吉巴，他们来到奉爱的之路，那么你所有的孝思观，当他们聆听布拉加孝思观的时候，他们也会发展这种贪婪，他们也会有这种呢愿望。哦，怎么进入这个布拉加孝思观？怎么得到呢？这个布拉加巴夫，然后他说：“哦，拉格蒂什，请呢给出呢一个简单程序，让我们呢遵循这一点，那么生物体呢就能够呢非常容易啊、进入布拉加孝思观，去呢得到呢布拉加的服务。所以呢回答这个问题，我们就能知道布拉加孝思观，我们就能够呢明白布拉加。”我们就很欢快的啊进入
参加 Brother 的这个操办。Christian 说，哦，拿了自己，你们听，你听着，我的 Brother 消失光，无论呢哪一种消失光，在那个地方，未来那生物来到那个地方，他们如何进入这消失光呢？你应该去到我那消失光地方。你去，就像我们啊，通过耳朵啊去聆听的这地方啊去聆听，通过眼睛呢去看。就同样的，多个地区故事来说了，他说你去到这地方，通过呢不是通过眼睛，而是通过耳朵啊这个程序，我们搭上这些地方。通过耳朵去搭讪，在此之后呢，我们应该跟谁去呢？是从跟 Brajala Sikh 奉献者一起去，就是纯粹奉献者。跟 Sikh 奉献者一起。听得吗？呢，刚才讲到了，在西方国家有很多马拉雪去那里。他们呢？如果呢？改变 Guru Day 呢？实际上呢是在 Guru Day 冒犯，当然你不会得到呢好处。相反呢 ，Guru Day 的莲花主呢，你也做了冒犯，而且从风爱上堕落。所以我向他们解释了这点。就要讲的人就是说去别的地方。我们的神兄弟们也是呢，得到呢 Guru Day 高度的仁慈。无论 Guru Day 呢Guru Day 所给的东西，我们的神兄弟呢也是完全有资格给出这东西。所以呢，像 Mother Maharaj， 像呢尊重的 Tita Maharaj， 海邦 Maharaj，甚至呢西方的圣家喜跟 Guru Day 有连接的时候，他们呢在这里讲，他们脱避了 Guru Day 莲花族的，他们呢麻辣去让他们呢非常有能力，不需要去到呢其他人那里去。有一次呢，我在马杜尔的时候， Guru Day 在教我呢 Rasa 五章，我通过耳朵听了。我一个孟买的生兄弟过来，他的母亲呢他母亲离开了身体，他孟买过来的，他跟 Guru Day 介绍这个情况。当他离开了身体的时候呢，他怎么离开身体的呢？说他是心脏病去世，当时呢上了氧气那么是艾克达西嘛，早上呢三点钟，他把呢这个氧气东西就拔掉了。医生说你现在干什么？他说我要换衣服擦上提拉克。他看到 Radha Krishna 在叫我，拉达吉在叫我，Guru Day 在叫我了，Guru Day， Guru Day， 这样子呢，他离开了身体。那么这个神兄弟呢，告诉我们Guru Day， 那时候呢，Guru Day 呢，他住在二楼这个房间，Guru Day 呢，完全陶醉在 buff 之中，他呢脸中充满光芒，他说了，谁？哪个生物体在他们心中深处已放下了这个种子，圣母的种子在他们心中已经栽下了这个种子，可能过往生世他可能呢需要下地狱，但是呢我还要呢在地狱里面保护他，我不会离开他，直到我给他 Sloop City， 也就是完美的身份，我不会离开他。所以我们非常幸运呢，我们来到呢接受了Guru Day莲花族。所以呢
接受了 Guru Dev 的莲花球庇护，那么他会比呢任何人少吗？我是你们，不会比他们少。他们就像呢我们 Guru Dev 一样，他们会帮助我们，他们会帮助我们在风爱上进步。所以呢，我讲述了 Guru Dev。现在回到 Narada Ji 这故事。Dwarkadish 呢 Krishna 讲到了，给了这个祝福，他说任何人进行这个 Parikrama 朝拜，去到我逍遥时光地方，任何人去到这些地方拜访，那么通过呢耳朵这个媒介，任何人搭上了这些呢，如果呢他们接受呢这地方的尘土，在他们的眼睛，在他们的胸膛，在他们额头上接受这些尘土，并且呢祈祷道，哦，超然的尘土啊，就像 Krishna 一样超然，你像 Krishna Sachinandana 一样超然，你非常仁慈，就像 Krishna 一样仁慈，请帮助我，请帮助我，甚至在那 Sadhana 阶段，让我能够呢去冥想这些地方小时光，在分离之中，我应该从事这种 Bhajan， 让我在最后呢能够得到这项服务，对你莲花球的服务。因此呢我告诉你们这些我听到的东西，你我还有大家，根据我所听到的，总是我们的巴掌唱诵吉坦，与我们神兄弟们在一起，以最谦卑的心绪，以深深的谦卑之情去呢想着自己比呢吵呢还要谦卑，接受呢这地方的尘土，聆听这个哈利卡达，向这个地方祈祷起码一个月，让我们能够呢保持气绝状态，无论我们聆听哈利卡塔，那么试着呢去呢运用在心中去运用，无论你是什么资格，这么美丽的哈利卡塔你们在听聆听着。所以呢谁能够真正的抓住那些哈利卡塔呢，谁有这个地基呢去承受呢，那么除非你非常谦卑，非常的谦卑，比小草还要谦卑。不然的话呢你会被骗的只是吃了睡因为这种超人的 plan 我们所有人，我们聆听这个 Kirtan 和 Kirtan 去呢在我们心中运用这些呢 Hari Kirtan， 我不想呢讲太多，以这我在此为止。如果呢有过错的话呢，请呢大家呢原谅我，没事，请原谅这个妹妹。ありがとう。我觉得每个人都讲得挺好的，再次讲经真的，不得关注能量，每个人都讲得挺好的。